给你自己打几分？我给自己打100分。退辅会主委冯世宽担任国防部长时期，这一句自评100分，令人印象深刻。后来接掌退辅会，依旧常常要上媒体版面，但现在身体有状况，3号晚间经传住进加护病房。主委目前一切都还好，然后他要我们转达说感谢大家的关系。他现在目前在3中。退辅会证实冯世宽住院消息。根据了解，冯世宽是在3号晚间10点左右在家中吃饭，感到身体不适，由太太陪同到医院挂急诊，诊断心脏衰竭合并肺水肿，治疗过后住进加护病房观察，直到4号凌晨1点多，见状况稳定，太太才离开医院。消息一曝光，朝野立委都相当关心，这个让人家震惊，也非常的舍不得。我们相信冯世宽主委一定可以早日恢复健康的状态，回到工作的岗位。2018年，冯世宽就曾传出重病住进医院，后来他强调是去做健康检查。我没看过牙齿，聊一下吗？他们当然打架，打吧，不要了，怕什么怕？和立委爆发口角冲突，冯世宽西装一脱就想冲上去，现在健康出状况住进医院，只盼望他早日康复，再现生龙活虎的大鹏主委。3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